我的人间烟火开播之后，主角没火，但是呢，男二却率先杀出了重围，真的火了。男主杨洋从剧一开播就被吐槽演技油腻，非常端着，尤其是他在剧中牙痛吃药那段，直接被拉出来说。方同明作为知名的油腻模仿博主，他还直接晒出了这段的模仿，那效果吗？确实有点像。至于女主王楚然，她在剧中饰演的许沁，人设是真不好，她太过懦弱了。10年前与男主分开，10年后自己也没想清楚，就开始又去找男主，再加上她养母从中作梗，毁坏了男主的前程，也很败坏他的好感。而且他从出场开始就一直低着头，看不出情绪的好坏，到底要表达什么意思？所以他的演技也被观众吐槽了。至于男二魏大勋，他这次突破自我，饰演霸道总裁孟宴臣，倒是给了观众一点惊喜。他平时穿着西装，戴着眼镜，颇有几分斯文败类的感觉。许沁喝醉那晚，他只是站在车前，静静地盯着男主，短短的镜头就已经把情绪全部演了出来，一种深深的压迫感压在了男主身上，更压在了观众身上。这种又帅又有气质的男人真的很能吸引观众。不过吧，看到不少观众在磕孟宴臣跟许沁的 CP， 真心觉得很没必要，这样的 CP 对女主太不公平了。美好的童年，孟宴臣跟许沁的童年确实是美好的。许沁父母早亡，他独自待在一个地方，等着别人安排他的未来。孟宴臣的父母着急地跑来，办好了一切手续，收养了许沁。但是呢，孟宴臣的母亲是个掌控欲极强，而且还有很深洁癖的人，上来第一件事就是丢了许沁的娃娃。孟宴臣看在眼里，偷偷地从垃圾桶里捡回了娃娃，为许沁遮掩。这份童年的美好是带着一丝滤镜的，每次回想，这都会是最温暖的存在。但是呢，童年始终是童年，这种感觉早已经过去了。小时候的孟宴臣跟长大之后的孟宴臣是两个品种，没错，就是两个品种。小时候的孟宴臣是体贴温柔小奶狗，长大后的孟宴臣是掌控欲极其强烈的毒蛇。遗传，孟宴臣遗传到了亲妈的极端性格，他是受害人，一直想逃避母亲的掌控，但是呢，他同时也变成了自己母亲那样的人。一开始不明显，可他知道男主跟女主相遇之后就变了。派出所内，男主的妹妹出事，女主不敢用自己的银行户头转账，给男主妹妹交罚款，请来了邻家哥哥。但是这个邻家哥哥带来了孟宴臣，孟宴臣主动刷卡，还是拿自己的卡刷的，这里就已经能显示出来，他就不是个好人了。果不其然，很快他母亲就开始查账，然后就明白了，男主跟女主又见面了。第二个很明显的地方就是女主醉酒试探男主的感情，这里女主早已经喝醉，她去接人，她不把人送到外面的住所，直接把人送回了亲妈的住所。就连那个邻家哥哥都知道他母亲是什么人，很诧异他的行为，但他还是那么做了。第一次可以理解为他极度心重，故意拿自己的卡气男主，但是第二次呢，这两次加起来，他的目的其实就很明显了，他要借助母亲的手拆散男女主，他的嫉妒心非常重，因为他也喜欢女主，但是呢，他母亲不会让他俩在一起。剧版只是含糊交代了孟宴臣喜欢女主，但还没详细交代具体经历。可是原著一做成，在等你里面写得很清楚，他的感情很炽热。可惜的是，他母亲不准，他也没有这个能力反抗。他深知，他只要敢表白，那第二天就看不到女主了，所以他一直压抑着感情。为此，他也备受折磨，做了很多事。后来看清楚了，就自己出国了。伤害女主，孟宴臣对女主有爱，但是他很懦弱，一边看不惯男主跟女主在一起，一边又不敢自己倾诉真情。他的爱对女主来说就是一种伤害，他属于言情小说当中不顾一切的疯批型角色，这角色在小说当中看着还好，但是具体化之后会显得女主很惨。本来
他跟女主都是受害者，但是他这个受害者为了自己的感情，直接拿起无形的刀子继续伤害女主。所以说魏大勋饰演的孟宴臣不错，但是呢，他跟女主的 CP 真不好磕。他如果坦坦荡荡，直面母亲压力，全力维护女主，那还能称得上是一句英雄，值得磕这份 CP。可惜他做不到。